走进光影，聆听岁月。大家好，我是冷军。释迦牟尼29岁离开家，外出传道，创立了佛教。在这之前，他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，妻子是美丽善良的公主，儿子也活泼可爱。世人只闻释迦牟尼佛的大名，又有几人得知他还有一个名叫耶输陀罗的妻子？世间安得双全法，不负如来不负卿。达氏和爬玛是释迦牟尼和耶输陀罗的又一次轮回，他们的故事也再一次探讨了这个问题。达氏5岁入藏传佛教，20岁入山修行，如今已有3年3月3周又3天。师父带着一群师兄弟上山接他。达氏毛发浓密，指甲修长，里面藏污纳垢，整个人阿杂不堪。师父和师兄们带他来到河边，为他清洗干净身体，剪去指甲和毛发。很快，达氏面貌恢复如初，只是3年不见光阴，达氏肌肉萎缩，无法走路，须得有人支撑，暂时也无法发声。他被放在马背上，朝着寺庙的方向行去。途中，他见一块青石上刻着一个问题：怎样令一滴水不会干涸？达氏百思不得其解，看来他的修行还不够，还需持续钻研佛法，才或可参悟这问题的答案。寺庙里又迎来了新的小沙弥。藏中经济拮据的家庭会把家中的小男孩送来寺庙出家。这一次的小男孩哭闹不止，毕竟没有谁是还未入过世便想了断俗尘往事，从此清心寡欲，一心修行的。师兄调侃达氏：“你小时候被送来时也这样哭鼻子吗？”达氏笑而不语。那时候他太小了，幼年时的事他早已记忆零星。他身在范世红尘，似乎从未沾染。祭礼将至，活佛将前来主持，师父要达氏届时前去参加。夜晚，达氏在睡梦中颇不安宁，师兄赶去查看，见达氏出现了异样的生理反应，师兄一时很是担心。翌日，达氏特地早起清洗这带着尴尬印记的衣衫。听着师兄对小沙弥们说起释迦牟尼佛的故事，他心中更是波澜层叠。原来释迦牟尼佛也不是一开始变成佛的。祭礼上，活佛授予了达氏堪布学位，认证了他高于常人的修行，赞叹他是一名优秀的僧人。达氏很是得意，出门时连步伐都轻快起来，整个人容光焕发，似乎自己就是这天地间最荣耀光辉之人。很快，达氏便能开口说话了。活佛为当地居民安排了佛法表演，达氏便是表演者之一。盛大的舞会中，达氏突然停住下来，一名哺乳的女子吸引了他的目光。太早就皈依如来的后果，便是达氏从未接触过女性，他对异性充满了好奇。那不同于男子的柔软雪白的躯体，仿佛是一条勾魂索，牵引着他心中的欲望，让他日思夜想，趋之若鹜。师父失望不已，活佛也感到事态有些严重，他让达氏下山去参与丰收节，他需要新鲜事物的刺激，以防止他沉迷于色欲。但人生来便有一样劣根性，越是得不到的东西，越是想要。身边人的警戒、阻拦，让达氏更是对异性充满了憧憬。酒席上，倒酒的侍女勾得他魂不守舍，迎着清脆悦耳的响声，生生植入他的灵魂。男人们粗糙浑厚的诵经声，哪里比得上女人的莺啼婉转？达氏的心愈加躁动，夜间无法成眠。他提灯夜游，邂逅了一个美艳不可方物的女子。昏黄的灯火映照出女人性感的面部轮廓，达氏喉结不由得滚动，一眼就喜欢上了这个正当妙龄的姑娘。这便是达氏与爬玛的初遇。他们偶然相识，匆匆一瞥，在彼此心间都留下一抹惊鸿。达氏一直以来的所思所想有了一个寄托，便是爬玛。夜间，少女倩影潜入他的梦中，梦境中他释放了自己，得到满足的他嘴角不自觉浮现一缕笑意。醒来时，师父就在床侧，他看懂了达氏的一切反常。一宿春梦让达氏倍感羞愧，师父却笑而不语。少年人谁都会有这样的想入非非，师父没太当回事儿。回去时，达氏又一次遇见了爬玛，他婀娜的身姿，姣好的容颜，始终牵动着他禁欲的心。爬玛也毫不避讳地盯着他，显然看懂了他对他的情意。爬玛的未婚夫野马阳表情凝重，心爱的未婚妻竟然当着他的面和别的男人眉来眼去。回到寺庙后，达氏越发难以忍受清冷，又一次在睡梦中释放了自己。
师兄看着他的衣衫如湿，心痛地掉下眼泪。他很明白，达氏的3年修行，20多年对于佛法的钻研，就此毁于一旦了。师父也终于提起了警戒之心，让达氏拿着地图去寻找一位高僧，或许只有那位高僧能救达氏脱离欲海。高僧住在峭壁上，他热情接待了达氏，但面对达氏的问题，他却给出了以毒攻毒之法。他拿出许多春宫图给达氏看，男女交缠的激情画面刺激了达氏。高僧要他在灯下细看，他映照了灯火，发现里面交缠的男女立时变成了一具具骷髅。高僧或许是想告诉他，世间万物无论曾是如何鲜艳美好，终将化为一抔暗色尘土，哪怕再旖旎美好的事物，最终下场皆是烟消云散。你所执念的东西，最终都将归零。人们的七情六欲不过是沧海一粟，达氏所追寻的情与欲，不过是大千世界里虚无缥缈的所在，不会永世与他相随。正如那句佛偈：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。放下才是真正的修行，释然方能修成真正的佛。高僧用心良苦，达氏却未能参透。香艳的春宫图让他入了魔。回去后，他告诉师父，释迦牟尼佛29岁前也过着俗人的生活，他是拥有之后才选择放下，而自己从未拥有，谈何放下？他要出去过一过俗世的生活，只有亲身体会过，才能做出真正的选择。师父知晓达氏去意已决，同意了他去还俗。达氏骑马来到河边，脱去圣洁的僧袍，洗去一身不染俗尘的清气，穿上普通人的衣裳，径直去往了爬马所在的村庄。达氏在爬马父亲的农庄当了收割工人，爬马去给工人送饭时，见到达氏，震惊不已。他不愿见到曾仰慕的高僧为了自己堕落成人。达氏则解释，他是为了他自己才还俗，与爬马无关。爬马仍是很生气，不愿理睬他。达氏说，倘若爬马对他当真无情，他会在日落之前离开。爬马本就心仪达氏，虽然很生气他自甘堕落，但也很高兴他为了自己不惜如此牺牲。日落时分，他找到达氏，主动的接近，道明了他的爱意。达氏也给予了热烈的回应，两人缱绻万分，水乳交融。达氏和爬马的事情很快暴露，野马羊愤而对达氏拳脚相向，爬马也受到了家人的斥责。野马羊苦闷不已，问爬马是选他还是要达氏。爬马只说看相士占卜的结果而定，他们早有婚约。爬马却如此回答，分明是在搪塞。野马羊很清楚，爬马爱上了达氏，相士占卜的结果显示，达氏才是爬马的良配。众人都感到很诧异，相士说是野马羊要他这么说的。爬马追出去询问野马羊，野马羊说，就算占卜结果是他，爬马也不会嫁给他的，他不要心在别人那里的爱人。很快，达氏和爬马举行了婚礼。不久后，爬马怀了孕。有一个叫杜华的商人，时常来到村里买走村民们的粮食，这是村民们获取钱财的唯一方式。这天，达氏发现杜华居然在秤上动手脚，愤愤不平的他揭穿了杜华的阴谋。他以为自己做了一件好事，谁知村民们却全都怨怪他，搅黄了他们的生意。除了杜华，没人愿意千里迢迢从城里跑到这偏僻险峻的村庄来收购粮食。就连爬马也说他行为过激。达氏不以为然，他让村民们把粮食交给他，他会亲自去城里把粮食卖出去。爬马一直很包容达氏，他没有埋怨他冲动鲁莽，也没有担心他或许不能成事，而是默默准备好饭食，交给即将出门远行的达氏，祝愿他一路平安。所幸粮食卖得很好，出售的价格也远高于杜华的出价。达氏大获成功，从此垄断了村里的粮食出售渠道，这引起了杜华的嫉妒，他几次三番威胁达氏，但达氏并未放在心上。事业蒸蒸日上，爬马又为达氏生下了儿子，他们一家人的生活越来越幸福。时间持续流走，儿子逐渐长大，达氏总想很好的保护孩子，总是先于孩子的感知，便告诉他最终的答案。爬马却和他的教育理念全然相悖，他说要让孩子自己去探知世界，大人不必过分紧张和保护。他对待孩子的态度与他对待达氏是一样的，达氏做什么他从不刻意引导，也不横加阻拦，而是让达氏自己体会。他觉得做人无论什么都要亲身体会过，才能知晓其中甜美或苦涩，顺其自然是他的为人之道。
每年农忙时节都会有从印度来的工人到爬马家的农场打工赚钱。达士结识了一个印度姑娘苏雅坦，她热情奔放，妖娆美丽，不同于爬马的异域风情，深深吸引着达士。他总是询问苏雅坦多少岁了，苏雅坦总是不正面回答他。这种暧昧的氛围让达士欲罢不能。1年才能一会的期限也让达士一直惦念着苏雅坦，久久不能忘怀。这一年，苏雅坦再次来到西藏，他在河边清洗身体，达士躲在一旁悄悄观望。他心知自己已经被这女子勾魂，于是告诉爬马，让他开除苏雅坦，若不及时阻止苏雅坦继续闯出他的生活，迟早有一天他必会沦陷。爬马感到莫名其妙，苏雅坦的工作做得很好，他没有理由开除他。达士只好不了了之。杜华仍在村子里收购粮食，夺妻之恨让野马羊拒绝达士的帮助，他仍将粮食卖给杜华。达士不想野马羊被坑，故意搅黄了他们的交易，野马羊十分生气。夜里，爬马家的农场突然起火，浓烟滚滚，熊熊火光映亮了半边天。虽然全村人都闻讯赶来帮忙，但最终也只抢救下一半的作物。达士心痛不已，躺在爬马怀里失魂落魄。他认定是野马羊放火报复他，抓住野马羊一顿怒斥。野马羊辩驳说他没有放火。达士于是认为是心有不甘的杜华在迫害他，当即跑到城里想找杜华要个说法，谁知反被杜华找人痛揍了一顿。杜华不认这莫须有的指控，达士在众人面前出丑，不愿再去城里出售粮食，于是此后便由爬马带着儿子去城里贩卖粮食。这天，爬马和儿子外出，苏雅坦上门来要今年的工钱，他要回印度了。达士很是不舍，又一次询问他芳龄几何。苏雅坦看懂了他的挽留，两人干柴烈火，在屋中缠绵起来。难舍难分时，爬马回来了，达士连忙要苏雅坦赶快离开。他做贼心虚的样子让苏雅坦鄙夷不已。他不屑地说，爬马早就说过他迟早会有背叛他的一天。达士顿时羞愧难当，他心中烦躁，顾不得爬马给他买了礼物，独自跑到山头静坐。突然看见一人骑马疾驰而来，是许久不见的师兄。师兄带来了师父的信，原来师父已经圆寂。他在信中询问达士，是满足1000个欲望重要，还是战胜1个欲望重要？师父说，若来世再遇，请达士回答他这个问题。达士突然受到启发，想着自己一地鸡毛的俗世生活和那早已满目疮痍的佛法信仰，只觉后悔不已，明白他现在会有此番境地，全是欲望所致。苏雅坦和爬马做了最后的告别，他说以后不会再来了。他遗留在房梁上的衣衫飘落下来，达士似乎顿悟了，他也到了该放下的时候了。夜晚，他收拾好行装，告别了睡梦中的妻儿，离开了村子。他再一次回到那条小河边，脱去俗世衣着，剃去长发，洗干净身上的浊气，穿回曾经圣洁的袈裟，往寺庙走去。谁知爬马却早已等候在寺庙前，她早就察觉了丈夫的反常，一路追随他而来。达士以为他要劝自己回去，说不定还会又哭又闹，不料爬马只是和他说起了耶输陀罗的故事。他说，耶输陀罗比释迦牟尼更早救治病人，关注民间疾苦。他心怀仁善，说不定释迦牟尼正是受了他的启发，身为高高在上的太子的他，才也开始真正关注众生之苦，才会出家寻求觉悟，寻求普度众生的方法。耶输陀罗一直对他不离不弃，释迦牟尼却不告而别，丢下他和年幼的儿子。无人关心过耶输陀罗是否有过愤怒，无人在意过耶输陀罗是怎样将儿子抚养长大。每当儿子问起父亲在何处，耶输陀罗该如何回答，没有人替耶输陀罗考虑过这些问题。达士泣不成声，此时的他正是那不告而别的释迦牟尼，爬马便是即将要迎来无数困难和问题的耶输陀罗。他知道爬马是在借耶输陀罗的故事向他陈述自己的困境，但他不能回头，他只是哭，不敢对爬马承诺些什么。爬马又说，母亲怎可在深夜抛下孩子独自离去，只有男人做得到。达士始终不发一言。爬马很清楚，他不会跟他回去，他也不会强求他跟他走。无论成人还是成佛，都要自己亲身体会过，才能明白选择究竟是对是错。他只是满心悲凉地对达士说，若你对佛法的渴求像对我的爱欲一样强烈，你今生便可成佛。达士终于开口了，他说，对不起，我属于那里，我不能跟你回去。早就料到这个结局，
爬马没有歇斯底里，只是将准备好的饭盒丢在他面前，就像往常他每一次出行他都会为他准备好饭盒一样，紧接着默默离去。达士明白，从此他再也不能回头。看着爬马留下的饭盒，他终于明白，他还是对红尘的家恋恋不舍，可崇高的佛法又是他毕生的向往。世间没有双全法，他做不到不负如来不负卿。一个人蜷缩在地上悲痛大哭，许久之后他站起来，又看到当初那块石头，怎样令一滴水不会干涸？他翻转石头，发现背面刻着答案，让他流入大海。他仰望着辽阔的天空，似乎终于顿悟了。世间万物轮换更迭，皆有其规律，也有其变数，不可强制改变，也不可强行拨正，顺其自然，任其发展，或许便是对其最好的尊重。他已走至如此地步，该留的该走的，身旁已什么都不剩了。或许只有继续随心走下去，才能找到新的安宁。这部《色戒》上映于2001年，由钟丽缇主演，又名《轮回》，全片取景自西藏，对白也全都是藏语。影片看似讲述了一个关于色欲的故事，其实其中表达的禅意更深，只是每个人都有不同的体会。冷军也只粗浅表达一下自己的看法。冷军认为这部影片更应该叫做《轮回》。达士和爬马的故事取材自释迦牟尼和耶稣陀罗的故事。佛陀和比丘尼太过神圣，不好妄加讨论他们的故事，于是借达士和爬马来影射他们，勾起我们的一次深思。影片似乎在探讨如何才是真正的修行，是清心寡欲，身在寺庙便是人们以为的修行，还是身在红尘，心自清净才是一种别样的修行。达士的身份是僧人，但却没有身在俗世的爬马看得通透。爬马从不强求任何人任何事，他总是你来我便欢心，你不来我自悠然，从不哀怨，从不哭闹。他才是那个把人生看作是一场修行的人，无论甜美或苦涩，他都甘之如饴，不因美满骄傲的过了头，也不因悲伤堕落到指天骂地。他的佛性比达士更深。达士会因为活佛的赞颂骄傲，会因大火烧掉农场不问青红皂白，自以为是的问罪以为是敌人的人。他六根根本不净，即便身披佛衣也不过一介俗人。而心思通透的爬马，就算身着粗布麻衫，甚至是不着寸缕，美丽性感的犹如欲望化身的他，其实才是那个能修成佛的人。酒肉穿肠过，佛祖心中留。外在不是决定你是否成佛的因素，内心才是你境界的展露。达士纠结于不能两全，其实还是未能放下心中的欲望。鱼与熊掌，他想兼得，只是因为要彻底得到一样，便必须要放弃另外一样，所以他才痛苦不已。他以为他战胜了迷恋红尘的这一个欲望，其实他执着于佛法的另一个欲望，他仍是没有战胜。他不是真正的心向佛法，只是外界的压力繁琐迫使他想要寻求一个清净之地。其实他回到寺庙只是一种逃避的行为，这可说是在寻求一种隐逸，但却绝不是达到了心灵的真正升华。他自以为自己在关注众生之苦，连一只蚂蚁都不忍伤害，但却可以抛妻弃子，不顾妻儿的死活，这是一种莫大的讽刺。师父给出的问题，他或许永远也解答不了。他的行为说服不了爬马，也说服不了其他人，只是能让他自己获得满足罢了。懂得放手和成全的爬马，才是真正的聪慧之人。她很早就看出丈夫对苏雅坦的欲望，她深知一个克制不住心中欲望，从人人奉为神奇的高僧，堕落成俗世之人的男人，注定只是一个普通人。有了第一次的破戒，必然还会有第二次的偷腥。她料定达士一定会和苏雅坦发生些什么不可告人的禁忌，只是她没有刻意阻止。体会就是人生的修行，这是她一直遵循的，所以哪怕最后体会到的是伤感，她也还是毅然面对。影片的设定十分有趣，爬马家境不错，人也很漂亮，达士却其貌不扬，更是身无分文。他下山后一直靠在爬马家的农场打工过活，和爬马结婚后也和他一起经营农场。每次苏雅坦都是找爬马要钱，从这里可以看出，这个家的真正掌事人应该是农场继承人爬马，达士应该是个上门女婿，自己并没有很突出的能力，但爬马和家人却从未嫌弃他，一直很包容他。他打了杜华惹了事，爬马也只是和父亲一起进城接他回家，并未斥责他。达士就像一个没长大的孩子，
在爬马和他家人的呵护下过着自在的生活。他总是想做什么便做什么，师傅、师兄、爬马、孩子都阻止不了他。这一点或许参照了耶输陀罗本人的经历。她是一位古印度的公主，但冷军觉得这也是一种讽刺。一个不学无术、靠老婆养活的男人，居然还自诩向往圣洁的佛法，通过抛妻弃子来实现自己对理想的追求，这一点十分可笑。连最亲近的家人都照顾不好，谈什么追寻理想？不是只有剃度出家、身在庙宇才是走入修行之路，那只是一种修行的象征。人生处处皆是修行，所遇之艰辛，所逢之磨砺，俱是成长路上的修行。生命不止，脚步不歇，人便一直处于修行中。种下怎样的因，收获怎样的果，才是修行所要感悟的真谛。情在何处？草木花叶，云海苍山，荏苒桑田，每一个角落里都有情。佛在何处？典雅案台，神圣庙宇，巍峨宫殿，都不是佛的最终所在。你心归处，便是佛的住处。我是冷军，不要忘了为冷军关注点赞哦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